台南三寮湾与西底寮，在这鸟荒期间，确实给了南部鸟友许多慰藉。今年的流苏鹬来了不少，有人说五只，有人说八只，我只拍了三只。这只是母鸟，色彩较平淡。流苏鹬已经来了一个多月了，渐渐分散，目前在三寮湾西底寮越来越不容易找到。近来中沙雁非常的活跃，成群在水田上方穿梭觅食，累了就停在马路上休息。单氏冰鹬也是近期一大亮点，濒危物种单氏冰鹬数量很少，在浅水泥滩活动，它与长指冰鹬很像，不容易辨认。单氏冰鹬与长指冰鹬体型相当，脚都是黄色的，但长指冰鹬较高挑，有明显的白眉线，背羽色彩较斑驳，而单氏冰鹬脚较短，白眼眶与白眉线较不明显，背羽灰褐。这段期间太阳大，水田的状况维持不了几天，所以他们也是飞来飞去，找他们需要费点劲。一代七的彩鹬近期更是引爆热点，这田边小路停不了几辆车，能拍的范围很小。我很幸运，左边只有两部车，我就挤了进去，刚好我的摄影机在右边，这样顺手。一般彩鹬一窝一到五个蛋，通常是四个蛋，由公鸟孵蛋并育雏。这只公彩鹬怎么会带七个小孩呢？根据鸟友观察，应该是并巢的，也就是两巢的雏鸟合并了。也许是这只公鸟抢了别人的小孩，或是别人的小孩自动靠行了。因为经常会有另一只公鸟出来跟它争，对小鸟来说有的吃就好了，因此形成了这一代七的传奇画面。Cuando te miro Me siento como si estuviera en el cielo Me siento como si estuvieraTocando el cielo cuando te toqué cuando
siento como si estuviera en el cielo. Me siento como si estuviera tocando el cielo. Cuando te toqué,第二天雨后，我在外面随便绕绕，居然在路边碰到一带六的。幼鸟已经很大了，大自然真是奇妙。感谢您的观赏，喜欢的话订阅一下吧，谢谢，下次再见。